我觉得这是一个斗智斗勇的过程，所以我给大家一个方法叫人际期待效应。他每天回去写作业，故意跟他讲，哎，你之前是用40分钟，我不知道你30分钟能不能写完。所以我们就说，人是被期待了之后，有的时候就会自己给自己目标发展得更好。第二招我们叫彩虹屁，就是你一定要疯狂地夸奖他，就是要在黑色里面找到五彩斑斓。你这个字怎么写得这么漂亮？明明写得很不好看。我就是这样子，睁眼说瞎话。对。第三大点就是允许他有中场休息时间。现在就是很多家长说的，中间一会儿喝水，一会儿上厕所。对，我觉得这个是他给自己的一种保护，稍稍松一点也是好事儿。刚才张老师说一会儿上厕所，一会儿喝水的，就是你，就是我本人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是真的认真在写，但是就是真的没有写完，静不下来。后来我妈妈给我的一个终极评价就是，不谈学习，我儿子是一个特别听话的孩子。